虚了是吧？哎，你心虚了是吧？前两天不是全家睡在这里吗？是你抢了他的窝吧？啊，你睡好了。这是不是他抢了你的窝？你进去了，你睡好了，是不是？是不是你抢了他的窝？你不是睡那边的吗？你怎么又睡过来了呢？你说说看，你为什么他睡这里，你又睡这里？老是抢他的干嘛？老是抢他的干什么？你就那么喜欢抢别人的窝啊？他不是别人，他是我的屎尿兄弟，我们是个组合，是不是？你自己有，我连2个都给你了，你还不够啊？圈圈，你不跟他玩了好不？圈圈，我们不跟米考玩了好不？你看他每次都不跟你抢，是不是嘛？你不要赖皮了，来了，行，你不要赖皮了，你说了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他先以后，是不是？你换一个窝，你又要抢他的，那前两天明明是他睡在这里的，你还把这个泡面窝搞成这个样子，是不是？你讲啊，你为什么抢他的？他睡在这里挺好的，你睡好了，你不要假装要离开这里了，睡好了，你刚才不是这个样子的。你干嘛了啊？白天就抢圈圈的窝，晚上就抢得回自己的窝。干妈昨天晚上12点钟跟我发消息，说是谁打鼾打的他睡不着啊？进去。是谁打鼾打的干妈睡不着觉啊？是不是你打鼾？打鼾像个抠脚大汉一样的，哪里有狗狗像你这么打鼾的嘛？你坐好了，米可，你坐好了。米可，没脸，面对家长没听见是吧？听不见。是不是？